妈，这菜是我炒的。妈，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这2个菜都是我炒的，想吃你自己剁去。爸，你今天愁什么话？这个不让吃，那个不让吃，还是一家人吧？行了行了，你们2个别争吵了，我不吃了还不行吗？对妈，咱不吃做的臭饭，你坐着，我去给你过去。哟，他姑，这回你都懂孝顺的，可惜那菜也是我买的哟。你想孝顺，自己去买去。嫂子，你今天抽什么风？这可是咱妈，你个长辈。小雨，你别发了，我一顿不吃也饿不死，还是我平时管的不够好，对你嫂子照顾的不周。妈，你对她还不够好，你就差拿个板把她给拱下来了。儿媳妇子终究是个外人，妈，你对她再好也是白搭。以后在这家里，只要有我以后吃的，绝对饿不饱你。嫂子，你确定你要这么做吗？对呀，我就打算那样做的。嫂子，你是真行啊！那妈，这是我买辣条的钱，想吃什么买什么，咱不看他脸色。我不要，就是这个钱能买点什么？别说啊！来，都给你。哎，你俩人也太坑人了吧！人家学孩的钱都骗，那可是俺买辣条的钱。他姑，你买的吃，回来我刷那碗就行啊。给吃，这哪有心情吃了？老妈，还你这个主意好啊！来，你的钱你找来。我不要嘛。他姑有2毛钱，他就不就得买辣条，他光坑的。我再不把钱要来，他又买辣条吃了，咱出去回来拿那药。妈，你先买了，我给我打个电话，去拿那药哈，我去吧。给我拿点药啊。我带你拿个手机吧。我娘哟！你买这些东西，我那点钱都花没了吧？也不你都买辣条吃了全，把那个嗓子都吃灰了。你嫂子还先给你拿着这嗓子的药。他姑，我这2天晚上看你光咳嗽，我给你拿点冲剂，你赶紧喝上去。说是给我买的药，不还是花我钱吗？小雨，你别不要良心了，花花，咱这边买这些东西都你嫂子挣的钱。妈，我从网上给你买双鞋，你试合适吧？你依然不会过日子？就你会过，我看也没担心什么，那2块钱就妈去买辣条吃了。妈，你可别说他过了，你赶紧试试看合适吧。好妈，你说我都多大年纪了，你别光给我买鞋了，你自己也买双新的穿。妈，你都说你自己多大年纪了，就是叫你天天穿新的，你能穿多少？再说了，俺还年轻啊，穿新衣服的时候还得后头嘞。行了，可别骗小粉了，我早给我吃个药。小雨，你很小吗？吃个药还得给你嫂子给倒茶，别在这拖嘛，走，咱妈去拌饭去。